唔少旧式公屋单位嘅间隔都唔系咁好用，所以好多自治公屋单位嘅业主都将单位嚟个大变身。呢个单位系旧式公屋嚟嘅，实用面积就330尺。咁因应户主嘅要求啦，咁就将呢个单位嘅所有厕所啦、厨房啦、睡房啦同埋客厅嘅间隔都重新规划过。咁呢间屋咧嘅规划咧就系一个紧房加一个厅嘅。但其實是可以利用到這個活動的趟門，將它劃分為兩房、三房都 OK 的。如果有很多朋友來玩的時候，可以將全部的房打開，那個廳就會很大了。這間是主人媽咪的房，旁邊的活動式房間有全高的衣櫃做儲物，又可以當做客房。户主的其中一个要求就是想引入最多的自然光入个客厅度，所以我哋将个厨房都改为开放式厨房。咁间屋嘅餐台收埋咗喺边咧？其实佢喺个橱柜入边，佢已经完完全全融入咗橱柜嘅一部分。咁当你需要用餐台嘅时候，你可以将佢拉出嚟，可以拉到去客厅嘅任何一个位置用餐都冇问题噶。原本的走廊是通向厕所、厨房和露台，那这个空间呢也都被纳入为厕所的一部分了，所以厕所的空间会多了很多。在新间隔上面呢，露台已经纳入为主人房的其中一部分了，那主人房就会大加了很多很多了。那露台的位置现在怎么用呢？就是用来做了一个工作间的，给男户主可以在个窗前面利用自然光去做他的事情，用了全地台设计，地台下面的储物量也都十分之庞大。主人房外面就是玄关位，有个全高的储物柜，下面可以做鞋柜，主人房地台下面还预留了空位，可以放刚刚穿过的鞋。